这个男人毫不犹豫地砸碎了价值连城的宝石。对于这种豪横的做法，男人表示早已是家常便饭。在这遍地是宝的土地上，体积较小的宝石实在是太多了。他拿起大铁锤，卯足了力气砸向地面。瞧这粗鲁的样子，真不明白为什么他能暴富。可惜幸运之神总是偏袒的，还真让他发现了一抹蓝色的宝石身影。此刻他的注意力已经被那块透亮的宝石所吸引。圆脸哥连忙外电生命之水清理一下，脚手电照在他身上没有丝毫杂质。如此痛深澄澈的宝石，圆脸哥已经按耐不住手上的动作了。铁锤和铁锥配合默契，直至宝石底部的缝隙处，大致清理掉底部的土壤后，挖出这块宝石。那对于圆脸哥更是轻而易举的事了。金水冲刷掉宝石上面的灰尘，有蓝色形状扑似眼泪的宝石，早就已经按耐不住露头了。毫不费力的拿下后，贪心的圆脸哥还想挖掘更多宝石，只是这铁锤勤奋的劳动了2下后，又开始试探上蓝宝石的坚硬程度了。圆脸哥毫不怜惜的把那颗宝石砸成了稀巴烂，这才肯继续挖掘宝石。这家伙是有什么难言之隐吗？视线回到透亮宝石上，大铁锤轻轻敲击着宝石沉睡的心灵，再坚硬的宝石也抵抗不住如此蛮横的动作呀。眼瞅着宝石底部开始有了碎屑，圆脸哥这才住手，换成更容易撬动的铁锤后，整颗透亮的宝石直接到手，简简单展示一下劳动成果，继续用生命之水冲刷着还在土壤中的宝石表面。看着宝石露出来的表面，猛踩一波，体积绝对不小，笨重的大铁锤在这小巧的宝石面前显得有一些无从下手，果断改用更精细的铁锤。奋斗的工具那可是至关重要的。底部的泥土已经被挖得差不多了，小铁锤直击宝石顶端，透亮的小宝石这不就手到擒来了吗？没想到这底下还藏着宝石呢。确定好位置后，直接用清水冲刷干净周围的环境。小铁锤深入土层探查下情况，附近的碎石连连被撬起，时不时的有宝石碎片掉落。不过这些个碎片在大宝石面前都不值一提。圆脸哥追求的可是高收益，光线在淡粉色的宝石里面游走，更加坚定了圆脸哥想要得到这块宝石的决心。给宝石喂了个水饱后，手拿小铁锤就开始在宝石周围挖掘。铁锤深入宝石和土层的缝隙中，圆脸哥还想一举拿下，不过想要得到美丽的东西，必然是需要花费一番力气的。铁锤在圆脸哥手上来回晃动，寻找着最佳切入点，必要一举夺回。看着宝石摇摇欲坠的动作，马上就要变成圆脸哥的掌中之物了。一个轻巧的用力，宝石完整的掉落在圆脸哥手中，耐心的冲刷掉上面的污垢。粉嫩的宝石明艳动人，这要是制作成一枚大钻石，那不得赚翻了呀！圆脸哥把那粉色宝石身上的碎片全都聚集在一起，不知此刻他看到这一堆碎片，心中作何感想？把宝石放到空旷的地方，他这又拿起了大铁锤敲击宝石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圆脸哥不想发财了吗？粉嫩宝石抵抗不住铁锤的暴击，直接碎成2半，真是让人看不懂从他的动作。难不成他就喜欢碎成2半的宝石吗？把开采到的宝石全部都放在手掌中，清水冲刷掉上面的污垢，这全都是圆脸哥发财的宝贝呢。